一碗面，一段回忆，一片片的破碎玻璃，以及一支彩笔，这些看似无用的物品，在艺术家林挺挺的堆叠彩绘之下，成了一件件独一无二的创作。一碗牛肉面，这再平常不过的日常美食，是艺术家脑海里的回忆，也可以变成他手中的创作。台湾一位艺术家林挺挺就以牛肉面当成题材，以树脂与油画颜料交错堆叠出一件件立体创作，透过 3D 立体列印的原理，让一碗碗牛肉面栩栩如生。不管是牛肉的纹理、汤头的油花，还是面条的 Q 弹，都惟妙惟肖呈现在眼前。因为当时是因为我父亲就是过世了，所以我那时候非常怀念他，所以就开始就是想到我跟他最常就是一起去吃的食物，然后想把它记录下来，然后等于说在画的过程中，也就是会开始就是因为画牛肉面汤里面这样子，然后怀念他，然后有一个圆形的碗去可以包覆它，让我就是感觉比较舒服跟舒适，所以就开始有大量的牛肉面的创作这样。除了透过牛肉面来表达对父亲的怀念，另外他也以玻璃、油画等复合媒材，透过拼接、彩绘等方式，将这些玻璃片拼凑成一只只飞翔中的小鸟，希望透过这一系列的玻璃小鸟创作，来表达出自己的坚强成长与自立自强的勇气。等于说我在砸碎的这个过程跟动态下面，可以让我有得到一个突破，跟它在堆叠起来之后，小鸟的那个轻盈在堆叠的重的玻璃下面才再悬挂起来之后，会有一个重量，然后才可以让它自己去抵抗地心引力跟这样子飞翔起来的那个之间的差别。这一场由林挺挺所创作的《倔强让我张开翅膀逆风飞翔》的个展，从即日起一直到8月26号，都在立新医院门诊大楼3楼的艺术生活馆展出，也欢迎民众前往欣赏，看看他一路走来的成长历程，也欣赏这难得一见的艺术创作。桃新闻董宇飞凭证采访报道。